朋友们好，我是李医师。最近这气温已经有所下降，对于中老年人来说，这是一个关卡，因为一到秋冬天，心脑血管问题就容易找上门来。天气一冷，血管容易收缩，血液流动也变得不那么顺畅了，血管上的问题更容易在这个时候发作。所以天气一凉，中老年人一定要补充叶酸，它能帮助降低血液中的同型半胱氨酸水平，减少心脏病和中风的风险。补充足够的叶酸，就像是给我们的血管做了一次大保养，让它们更加通畅，更有弹性。不仅如此，叶酸还能帮助预防贫血，改善记忆力，甚至有助于维持骨骼健康。今天李医师和大家分享一个秋冬季节的叶酸大户——茨菇。茨菇不仅味道鲜美，营养丰富，而且叶酸含量特别高，简直是这个时节的养生宝贝。除了能够补充叶酸，茨菇还有以下功效。第一个，止咳润肺。秋冬季节天气干燥，容易引发咳嗽和呼吸道不适。茨菇具有一定的润肺作用，可以帮助缓解咳嗽、清热化痰，非常适合在这个季节食用，尤其是对于那些经常感到喉咙干痒、咳嗽不止的老年朋友们。第二，促进消化。茨菇含有丰富的膳食纤维，有助于促进肠道蠕动，改善便秘问题。同时，它还能帮助调节肠道菌群平衡，维护消化系统的健康。第三，抗氧化和抗炎。茨菇中含有一些天然的抗氧化成分，比如多酚类物质，这些成分能够清除体内的自由基，减缓细胞老化过程。此外，茨菇还具有一定的抗炎作用，有助于减轻体内炎症反应。第四，补血养颜。茨菇中含有的铁质和其他微量元素有助于促进红血球的生成，预防贫血。同时，其中的维生素 C 还能促进胶原蛋白的合成，保持皮肤的弹性和光泽，让老年人也能容光焕发。接着，我们来看看怎么吃茨菇才能最大限度地保留它的营养。一、清蒸茨菇。清蒸是最能保留茨菇原汁原味和营养的方法。这样做的茨菇口感鲜嫩，叶酸和其他营养成分几乎不会流失。我们将新鲜的茨菇洗净，去掉外皮，切成薄片或小块，放入蒸锅中，大火蒸10到15分钟即可。最后可以撒上一点盐和香油调味。二、茨菇炖排骨。茨菇与排骨搭配，既能增加菜肴的鲜美度，又能补充钙质。这种做法适合秋冬季节，暖身又滋补。先将茨菇去皮切块，排骨焯水去血沫，然后将茨菇、排骨、姜片、葱段一起放入砂锅中，加入适量的水，用小火慢炖1到2小时，最后加盐调味。三、茨菇炒肉片。这道菜简单快捷，味道鲜美。茨菇中的膳食纤维和肉类中的蛋白质相结合，营养更加均衡。我们把茨菇去皮切片，瘦肉切片后，用生抽、料酒、淀粉腌制10分钟。热锅凉油，先下肉片翻炒至变色，再加入茨菇片继续翻炒，最后加盐调味即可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了。看完记得分享给亲朋好友，让更多的人关注健康。我们明天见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